我掐指一算，山上能有宝贝呀！走，看看早晨这大山里边是雾气腾腾啊。今天咱就在这片大林子里边捡这蘑，看看我算的准不准啊？呀，这一上来就看着这一片一片的蘑菇，看不看着？看不看着？哎呦我，可惜啊，它不是真蘑呀。你看，就是这样式的小蘑菇。这个小蘑菇我也不认识，我也不敢逮，咱还是去捡真蘑吧。妈，这是什么蘑菇啊？哇，这蘑菇我没见着过。那有没有认识这是什么蘑菇的？不认识咱就白逮了。哎呀妈，那是不是真蘑菇？哎呦，这不是啊！你看这蘑长这么香吗？哎呀妈，你看看，大片一大片呀，白费。不是，你看这小蘑菇多好看呀，是那种淡紫色。哎呦，这个漂亮劲儿啊！这个又是什么蘑菇？有知道的告诉告诉我，长得漂泊。哎呀，发现真蘑了！你这是和真蘑俩是亲哥俩啊，长得真香啊！这片大林子，我从山根底下一直走到山尖点，一块真蘑没发现。咱再换个地方。我在我身后这片山上又逛了半个多小时，这片林子是什么事都没有。走，咱还有别的地方。哇，什么事都没有。哎呀妈，那看这一大片蘑菇，这要是真蘑可抖不抖起来了？咱瞅瞅，呀，那看看这蜘蛛网，像一串水晶链似的，看看。哎呀，太漂亮了！哎呀，我刚才从这个山底下去到那个山尖，然后又奔到这个山头，从这个上下来了。今儿上山就俩字儿，留空。然后给我糟的呀，这血勒勒屎！你妈，这裤都透了。咱知不知道这是什么果子？桃红的，它比山楂小，俺们都管它叫山里红。今天我掐错了，蘑菇是没捡着，回家给脸洗一洗吧。妈，捡多少？哎呀妈，我捡老了，这筐子好装不下了。你等会儿，你答应机场给我弄点油袋，我才给你看。你真的捡多少钱？我正个的，我能凶你啊？好，那我加上给你做红烧油袋。哎呀，那行，那我给你，那你看。在哪？蘑菇在哪了？我地上大黄油汁儿。妈，你不说我做红烧油吗？红烧油呢？真的？哎呦，我这哥，你真给我做红烧油啊？咱不带这油都过期了。我说咱家不嘎买不着那个带皮的猪油，你啥去弄带皮的猪油？这还多一块油啊！你不是去年过年撒的猪油吗？哎呀妈，你是真能搞啊！带吧，再等这油都没法带了。呀，我就说俺家这油就靠我带呢，那还不相信？你是真馋。我老馋了嘛。过夜了，锯皮摞一摞。妈，你这是养过呢还是烫猪皮呢？这样式成哥的锯皮那个性质。哦，你看这样式就妥了。哎呦，我捞的真好，还搁着叫花。再用刀给锯皮刮一刮，一边洗一边刮。哦，这个油切切。哎呦，那看俺家过年杀猪那时候那个花油多好，5瓦3尺，这好油俺妈都给藏了。它是风带。妈，你这油为什么要等到过期才拿出来想逮呢？看忘了呗。再给切上大块。五花油冷水下锅炒一炒，葱姜、花雕酒，给馍撇一撇。五花油炒好了，捞出来。给五花油再搁鹅骨丝投一投。哎呀妈，这大盆油下这印子。妈没有事，吓不着我，吓不着我。妈，20年前你在咱屯子颜值是不是属于最扛打的？谁敢打我？我是说你颜值最漂亮。什么？颜值多少钱？1斤250。250。起锅烧油，焦黄的笨炸大豆油。弄一把冰糖的，可好吃。这个冰糖不用动它，让它慢慢搁这化。锅不用打了，打了汤就苦了。哦，哎呦，我这冒沫了啊！这小汤烤的正好。把油下锅。哎呦，我这不就成了吗？哎呦，我这小油看它油的，我太香。葱姜大料，酱油，花椒酒。俺家这个花椒酒是可以直接喝的啊，这一碰这味儿就上来了。你这酒气带一下。
锅中倒入三杯水，盖锅给它炖，开锅。哎呦我这红烧油啊，像死个烟油。这小油炖半个点了啊，调料3件套，精盐、味素、大料。再来一把冰糖，再给你搁几个鸡蛋，盖锅，再给它炖半个点，就妥了呗。妥了，红烧油好了，出锅。哎呦我的，看看我，汤黄真凉的我这。哎呦我的，可这红烧油！再撒点白芝麻。哎呀，饭店样，咱也是在上阿爸做的红烧油了。哎呦我这一大把呢呀！走！哇，我靠，这个五花好多层啊！那和这什么红烧8层油，那个烂茶。哎呦我，这肥肉一吸溜就下来了呀！哎呦，太香！妈，这谁能受得了啊？这可真是给我香迷糊了！哎呦我，这入口即化我啊！这小蛋是嘎了花道的。哎呦我，这小蛋说真是外皮跟小肉的，那它的颜色都浸到这蛋白里边去，这可是炖到时候了，像那个卤蛋似的。就是这个味儿。